特电玩风，我是 Becky。预计在明年一月上映的热门游戏改编电影《恶灵古堡最终章》呢，它在上周呢释出了最新的宣传影片。那延续上一集的剧情，女主角爱丽丝呢，在人类最后的堡垒华盛顿特区沦陷之后呢，将回到一切的原点，也就是拉昆市，与昔日的战友并肩作战，并且呢，从卫斯卡的手中夺回自己的超能力，为对抗邪恶的保护伞公司展开最艰难的冒险。那身为呢，系列电影问世14年来的最终章，那这次的预告呢，有着更多更精彩的动作画面。那至于剧情方面，是不是能为系列电影画下完美的句点呢？就让我们大家一起期待吧。接下来我们来看新感不到。血肉横飞的震撼战斗，残暴无比的终结攻击，一枪将敌人粉碎的快感。回违5年的时间，听到电锯的声音再度响彻战场，玩家们是不是早就血脉奔张了呢？横跨 Xbox One 以及 Windows 10平台，万众期待的微软经典系列最新作《战争机器4》在本周正式推出哦。第三人称设计玩法的《战争机器4》将剧情设定在前作结局的25年之后。这一次的游戏主角呢，也从玩家熟悉的战争英雄马可斯换成了他的儿子 J.D. 菲尼克斯。故事主角 J.D. 因为厌恶维安政府联盟的高压统治而脱离了军队，成为了一名法外者，专门打劫政府新建中的无人城镇。没想到某天 ，J.D. 的好友凯特及戴尔的村落竟遭受到前所未见的怪物攻击，抓走了大批的村民。在没有政府军队的帮忙之下 ，J.D. 只能自己扛起拯救亲友家人的任务，与另外两名搭档深入险境，正面对决这一次的新敌人蜂蛹族。神秘的新种族蜂蛹族，除了有着令人作呕的外表，让人联想到僵尸之外，还具有多种高等形态。像是出生兽会从场景中随处可见的软甲中跳出来袭击玩家，两栖类外表的猛扑兽不仅具有坚硬的外皮，还会从尾巴喷出强力尖刺，甚至使用冲撞将玩家扑倒。大家还有机会遇上一种神秘的抓夺兽，会将玩家打倒之后一口吞下打包回家，要是来不及救出同伴，可是会直接 game over 的哦。承袭了系列一贯电光石火的短距离激战，战争机器4再度大幅提升动作性，加入各种近身杀招。像是当玩家和敌人只有一墙之隔时，可以选择是要翻越障碍一脚踢飞敌人，或是一把将敌人给抓过来，再来个近距离处决，让玩家有机会快速扭转战局。不仅如此，四代加入了多种让战斗更加白热化的要素，例如狂暴的天气变化风焰，这种恶劣天候会在刮起飓风的同时带来火焰和闪电，虽然视野和部分武器会受到影响，但玩家也能够反过来运用风暴的效果，使出不同战术击败敌人。精彩的单机剧情之外，多人连线一直以来也是战争机器系列的重点。跨 Windows 10以及 Xbox One 平台的《战争机器4》支援了单机分割画面以及双人连线同游剧情玩法，多人对战则提供了全新的躲避球、扩大战士等多种模式，当然还有玩家们最爱的持久战模式的回归啦。全新的角色、故事和玩法，战争机器的铁粉们，现在就是加入战斗的时候啦！以精彩丰富的黑手党故事为主题，能够自由发展剧情的四海兄弟三总算上市喽。这次的主角换成了刚从越战光荣退伍的黑人主角林肯·克雷，以西元1968年仿照纽奥良为蓝本打造的城市新波尔多为背景，在充满种族歧视与对立的世界，从失去所有到一步步踏上复仇之路，打造自己的黑帮帝国。玩家除了可以进行主线任务之外，也可以随意进行支线任务来拓张地盘，像是暗杀小头目或是破坏据点，这些事件都可以削弱敌方的势力。进行任务时，你可以冲动的以火力压制武力来个正面突破，或是躲躲藏藏的执行任务。当然，正面冲突容易引来追兵，可要做好万全的准备。敌人会呼叫援军支援，主角当然也可以，甚至能够买通警察躲过追击。
不过这些服务可是要消耗帮派筹码的哦。游戏中的剧情有如看一部精彩的黑帮影集，以类纪录片般手法呈现，借着主角身边的人们从不同的观点述说着当时的故事。有许多桥段更是考据了美国当代的真实历史事件，替剧情添加了许多真实性与当代风情。不同于前两作，这次玩家的许多决定将会影响剧情走向，要将哪一块地盘分给哪个副手，是否将敌方高层收为助力，或是不留活口全数歼灭，都会影响到剧情的发展。没处理好的话，自己帮派里也会反目成仇哦。一旦副手出走，可是会影响到各种支援功能，像是可能会失去军火支援等等。所以想要满足所有副手当个好老大，或是营造集权势力威权统治新波尔多，都看你要如何建立独一无二的黑帮帝国咯。这次的 Monster Hunter 不是动作游戏咯，完整继承魔物猎人系列世界观的 RPG 新作魔物猎人物语，让玩家成为与魔物心灵相通的棋手，从与猎人完全相反的角度来体验这个广大的世界哦。一开始，棋手想要拥有自己的随行兽，首先得要从魔物的巢穴中摸颗蛋走，再带回村子里的旧社孵化。而且随行兽之间还可以过渡彼此的基因，来增强能力或是习得招式，养出一只喷火打雷的草食龙，可不是天方夜谭哦。想要在广大的原野地图上顺利冒险，有的时候也得要依靠他们的力量，才能够跳到高处或是在水上遨游。魔物猎人物语采用的是回合制的系统，在战斗中随行兽更是不可或缺的战友。由于每种攻击都被设定为力量、技巧、速度这三种相克的类型，所以掌握敌人的行动偏好，使用能够反制的攻击类型来增加输出并减少伤害，可是很重要的哦。战斗期间累积的羁绊值还可以用来发动骑乘，让你人兽合一，发挥更强的战力，并且使出逆转的羁绊技，给予对手致命一击。只要记得这些诀窍，就不会老是被三猫送回家啦。PS 上最知名的战略游戏之一《战场女武神》，经过脱胎换骨，蜕变成崭新的《苍蓝革命之女武神》喽。我们现在就来看看这个 2.0 试玩版的内容吧。这是与旧作世界观不同的全新作品，故事描述主角阿姆雷特一行人为了祖国尤特兰的独立，挺身对抗列强之一的北方大国罗斯帝国。而本作最大的特色，当然就是全新的战斗系统 Legion 啦。与前几作的系统不同，在吸收了 1.0 测试版的玩家意见之后，战斗体验版 2.0 中，玩法改变为比较偏向即时战略游戏。玩家可以与四名队员一起出战，根据对手的属性切换四名队员的战斗，每一个角色都可以像动作游戏那样使出攻击、防御以及回避等操作。有趣的是，当你按下三角键释放技能的时候，就会像以前的女武神那样进入暂停选择目标的画面。以前拿来反制阵地的手榴弹或枪械，这次也变成了必须要在技能界面才能够使用。虽然整体来说依然偏向动作游戏，但由于角色们攻击之后就会进入冷却时间，敌人在这段时间内依然会向你攻打过来，所以如何控制攻击的时间还是很有战略性的哦。在继同公司的《圣骑士之战》Exado 系列顺利完结之后，同样由 Arc System Works 制作的 2D 格斗游戏《苍翼末世录》也推出了完结篇咯。《苍翼末世录：神官之梦》是本系列的最后一款作品，将故事完整结束，并收录了大型机台版的四名新角色。玩家将能够使用包含外传《苍翼幻想曲》的主角 ES 在内，共33名角色，展开一场场热血沸腾的对决。除了追加新角色，还追加了名为 Exceed Excel 和 Active Flow 的新系统。透过战斗累积的能量，可以在战斗中发动 Overdrive 这个强化模式。而在进入这个模式之后，除了会强化 B 技能之外，如果再次按下 ABCD 四颗按键，就会启用 Exceed Excel 这个系统，
对敌人造成庞大的伤害。而如果能够透过消耗气调和连续攻击触发 Active Flow， 还能够再造成更进一步的伤害哦。过去颇受欢迎的闯关模式深渊，进化成全新的格林深渊模式。透过攻略不同等级的历程，会取得技能或魔道书，接着就能够装备这些魔道书来持续挑战更难的关卡。另外也更新了线上大厅模式，让玩家能够以可爱的 Q 版像素造型与其他玩家交流。喜欢这个系列的玩家，请千万不要错过这片最后作品《苍翼末世录：神官之梦》哦。风格相当特殊的第一人称互动游戏 Virginia， 玩起来就像是看部电影。我们要跟着 FBI 菜鸟探员安调查一件在维吉尼亚州的离奇失踪案。在调查的过程当中，会离奇的在现实与虚幻中穿梭，整场旅途就像是梦境一般，让人难以捉摸。导演充满意境的表现手法，完整的呈现了游戏当中人物复杂的心理层面。透过特别的转场技巧，巧妙的将耗时的过场省略。有时候我们明明在一个地方走路，一眨眼人突然在下一个场景了呢。此外，游戏当中没有任何的台词，我们只能够靠角色的行为举止和游戏当中的文件推测出事件的全貌。整体来说， Virginia 在玩法和剧情表现上做了相当大胆的尝试。喜爱穆赫兰大道那样超级烧脑剧情的玩家，应该很适合这样半梦半醒的特殊作品哦。一关关慢慢前进的游戏，让你感受不到挑战性吗？那么这款可以自动调整难度的 Seraph 一定能够满足你哦。游戏中玩家必须要扮演天使主角 Seraph， 一边设法逃离恶魔监狱，一边用手上的双枪消灭恶魔，恢复自己的力量。由于恶魔的为数众多，所以游戏会自动锁定，玩家不需要自己瞄准，只要专注在利用冲刺来闪躲炮火即可。而其中还有力量特别强大的恶魔，击败他们之后还必须要靠近使用惩罚技能，才能够将他们彻底消灭。除此之外，游戏还有许多其他的技能和武器隐藏在关卡里的武器柜与宝箱之中，而在击败恶魔之后所取得的制造材料和结晶，也可以拿去解锁新的武器或是更好用的技能和被动能力哦。而最后也是游戏最大的特点，就在于动态难度系统了。 Seraph 的难度并非依据关卡的推进而改变，而是会视你的操作技巧和身上的装备来变化。即使装备很烂，但只要你能够轻松的通关，系统就会自动提升关卡的难度。游戏甚至具备了在 Twitch 上让观众投票决定难度的系统。要是你对自己的技术很有自信的话，不妨开个直播，让观众们一起见识你鬼神般的操作技巧吧。由台湾独立制作团队不卡关游戏设计工作室开发的多人 PVP 游戏《饥饿地城》在 Steam 上展开 Early Access， 让有兴趣的玩家可以免费尝鲜咯。饥饿地城是一款充满各种不同风格英雄的多人对战游戏，他们有的擅长近距离攻击，有的擅长逆踪，还有的会边走边放毒呢。而我们就要和其他玩家展开一场场的生死斗。不过由于饥饿地城并没有队伍的设定，所以每个玩家都是你的敌人，只有战到最后一刻的人才是最终的胜利者哦。至于游戏的玩法相当特别，除了要使用技能或是魔法攻击敌人以外，还必须注意自己的肚子，想办法靠狩猎老鼠或是寻找宝箱来充饥。因为一旦肚子饿了，不仅血量会持续减少，被击飞的距离也会增加哦。相反的，如果肚子饱饱的，血量和魔法的自动回复不仅变快，敌人也无法击退你呢。而游戏的战斗模式也一样独特，前面几场比赛比拼的都是谁的杀人数高，领先者将可以获得一些 buff 和选择场地的资格。但是到了最后一场，只有成功将宝石碎片放到中间祭坛的玩家才能够获得胜利。所以前面几场就算输了也别灰心，只有最后获胜的才是真正的胜利者哦。
大家还记得2年前 Twitch 被 Amazon 收购的消息吗？那其实呢，除了这桩收购案之外呢，这几年来 Amazon 一直都很积极的在游戏的领域中布局。那在不久之前的 TwitchCon 中呢，他们就公布了最新作4-4的竞技游戏突破战局，玩家呢将与队友相互的合作，互相的传递，把胜物呢传到对方的阵营中来赢取胜利。而这款游戏呢最特别的地方就是它跟 Twitch 做整合，那直播主呢将可以客制化系统的界面，甚至啊还可以邀请粉丝一起加入对战。另外啊，它还支援 Twitch 的专用货币 Steam Plus， 让观众一起下注，然后获得那个游戏中的奖励哦。所以啊，我们听到这里不禁会觉得，未来的直播是不是会有更多更新鲜有趣的互动呢？大家不妨一起来想想看吧。接下来我们看 ACG 大百科。近年来，不少广受欢迎的独立游戏一一崛起，像是红遍全球的《我的世界》就是最知名的例子。因此，众多游戏大厂无不积极的想要拉拢这股新兴势力。由于不需要受到大公司的重重限制，又有方便的工具可以开发和上架，让许多知名制作者也都开始踏上独立制作游戏的道路。不过，如果把时间拉回到 PS2 正当红的2004年，在当年缺乏公司的金钱支援和开发工具的前提之下，独立制作可以说是一项非常高难度的挑战。不过，有一位勇者却在那样恶劣的环境之下，推出了一款震撼全球的独立游戏，也就是今天 ACG 大百科要为大家介绍的《洞窟物语》啦。《洞窟物语》是由日本独立开发者天谷大辅所成立的像素工作室耗时5年所开发的作品。游戏最大的特色就是它完全是凭天谷一己之力所制作，包括游戏引擎、关卡编辑，甚至是音乐编辑软体等等，都是由它一手包办。虽然只有一个人，但《洞窟物语》的剧情以及游戏体验却丝毫不逊于一线公司所制作的产品哦。游戏的故事叙述失去记忆的机器人主角库特，在一座浮空小岛上醒来之后，与岛上的突然原住民咪咪卡邂逅，并且展开拯救他们的冒险故事。只要满足游戏中一定的条件，还能够开启多种分歧结局。除了横向卷轴式的玩法是受到了《恶魔城》和《银河战士》等游戏的影响之外，《洞窟物语》中还有许多深受其他名作所启发的要素。玩家可以在闯关过程中取得各种武器，并且透过打怪掉落的三角经验块来升级，但如果受到攻击，武器则会掉落经验甚至是降级，所以玩家必须谨慎的应战，好保持武器的强度。拥有丰富的玩法和剧情，再加上自制软体打造的优美复古 8-bit 音乐，更重要的是它还完全免费提供给大家下载，所以《洞窟物语》一推出就受到热烈的欢迎。虽然采用古老的像素风格，解析度也只有320×240，但那不足 4MB 的惊人大小以及完整的游戏体验都让人大呼过瘾，远胜许多大成本大制作的作品，也让它被公认为是免费游戏的最高杰作。洞窟物语的作者凭着一颗热忱的心和足够的技术，向全世界证明，即便是独立开发也能够做出登上世界舞台的经典之作。广受欢迎的洞窟物语之后陆续登上 NDS 和 3DS 等不同的平台，并且被多国玩家翻译流传，成为了早期独立游戏的最佳楷模。虽然光以画面的表现来看，洞窟物语甚至也比不上2004年当时的其他作品，但它那即便是正规开发商也惊艳的精美品质以及强大的游戏性，还是震撼了整个游戏业界。不止开拓了像素风游戏的市场，也鼓舞了全球怀抱着热血的游戏开发者，成为早期独立游戏发展历史中最重要也最耀眼的基石。如果你也是独立游戏的爱好者，痴迷于这种富有个人风格的作品的话，那么还是非常推荐你去回味一下《洞窟物语》这部经典之作哦。看完本周精彩的节目，也不要忘记要收看我们很有趣的花絮哦，还有手机游戏介绍哦。那喜欢我们的节目，记得要订阅。另外啊，我们现在还有直播的频道，也记得要一并订阅哦。巴哈姆特的电玩风，我们下次见。